大家好啊，现在聚焦，所有人都聚焦在恒大身上。其实呢，还有其他的，就是更大的问题。中国这个经济啊，是地方政府它这个就是隐形的债务。我们今天先不谈地方政府那个债务啊，咱们今天就谈一谈，就是说这个房地产从业人员、教培机构的从业人员，还有跨境电商从业人员的失业问题啊。现在大家都知道，恒大现在这20000亿债务暴雷啊，那么现在这个第一个失业大军就是房地产企业这大幅裁员啊，大家知道现在恒大集团就是在总部外面就是有很多就是他们人他们去要债啊，这个要债的人有恒大财富理财，就是被欠钱的那些就是理财那些民众，第二一个还有他们恒大员工自己本身的职工，他们现在也是在要钱。再有一个恒大的那些供货商，那些材料供应商，他们也在恒大外面去要钱。如果恒大一旦倒掉的话，失业的人不仅仅是他们，就是从恒大自己内部的员工，同时还包括这些材料供应商他们的那个公司也得关掉。那么材料供应商那些公司关掉，又形成就是连带企业的那些人，他们也会失业，就是也会就是裁员。前一段就是有一个新力公司，他的内部员工他收到啊，这也是一个房地产公司啊，他收到就是口头降薪是50%，后来又说传出来裁员50%啊。现在房地产如果一旦倒掉的话啊，他被裁员啊，然后失业的不仅仅是房地产的从业人员，同时还有他上游啊下游，就是他的上游，你比如说他的材料供应商啊，那些就是供货商啊，这些企业他也会裁员，下游的比如广告销售这些通通都会裁员，都会倒掉所以这一次恒大房地产，中国是一直依赖，就是过度依赖房地产啊。那么现在他如果一倒的话，那中国你就得好好想一想，这些被裁员的人怎么办。你一旦裁员 一旦 超过很多的话，你会变成一个社会问题啊。那么现在教培机构到底是怎么回事？很简单，就是中国这个一个双减政策。双减政策它是就是减轻校内负担学生负担作业负担，减轻校外就是家长这个培训机构的负担啊。那么它这一个一纸行政命令一出来，上千家这个教培机构就相当于等于团灭，全部整这一个行业给你灭掉。那么现在就是已经形成，就是你得有上千万这个教职人员失业啊！大家也都知道，新东方的时候9月份已经裁员将近10000人了啊。那么到年底的时候，他还会裁员40000多人啊。那么到底是什么原因，就是导致就是这个教培机构还有房地产他们这不景气呢？我个人认为就是有政治的因素在。为什么？你比如说像那个教培机构，他这个裁员啊，他是完全是一纸行政命令啊，然后把这一个行业把它就是全部打掉啊。现在就是没有人敢从事这个教培机构，新东方啊马上就要倒了，对吧？裁员啊，还有很多的教培机构他倒闭。倒闭肯定是会出现这个裁员潮，对不对？这完全是行政命令啊，使这一个行业等于使它破产啊。那为什么有这个行政命令？那不还是就是现在中共这高层想就生三胎呗，对不对？多生人呗。所以这个完全这个是如果教培机构倒掉，完全就是因为政治原因。那房地产有没有政治原因呢？我个人认为有啊。那中国现在就是历年来都是严重依赖这个 GDP 啊，它的 GDP 各地的 GDP 增长，它都是就是依赖这个房地产，严重依赖房地产啊。那么现在房地产如果一旦暴雷，整个行业倒掉的话，各地肯定它也会就是不会像就是像以前就是这么严重依赖房地产，严重依赖房地产。他现在基本上他会逐步就放弃就是房地产在各地政府当中的这个支撑地位啊。还有另外一个行业我想说的，就是那个跨境电商。跨境电商呢，大家也都知道，前一段亚马逊啊，这不是封了中国很多这个跨境电商，主要是因为什么呢？主要因为就是这跨境电商就是刷单刷这个评论
啊，做了很多虚假订单，很多虚假评论啊，还是拿到就是国内淘宝那一套拿到亚马逊上去，结果亚马逊给你来一个零容忍啊，结果封了一大批电商，几百家电商就全部封掉啊。那么有的那个上就是上亿的美元，就是他那个资金现在在亚马逊扣了，就等于给你冻结了，冻结以后那你这企业做不下去，你企业做不下去的话，那你就直接倒掉，你就倒掉了。这个是没有办法，对不对？你这个是有没有政治因素的？这个我个人认为这个没有政治因素，这完全是你跨境电商你自己本身的这个行为，你还是拿着国内那一套啊跑到国外去做。国内在淘宝上面那个他们不是一直在说嘛，但是所大家都默认啊，就是刷单刷评论这个行为，对吧？你就是不刷单不刷评论，你肯定会死，对吧？所以你还是用国内这一套拿到国外那一套去做，对吧？这个那如果亚马逊把你封掉，你这个应当是没有话说，这个找不出来其他的理由，这完全是你自己个人的这种商业行为，对不对？这不属于就是经济常规下这业务缩减，也不是因为这个政治因素导致的，对吧？从改革开放到现在，就是中国历经了一共是五次，就是这种大规模的裁员潮或者失业潮啊，就是一个是90年代的时候，大家知道这下岗这词儿从哪儿来的，就是90年代初的时候，很多就是大型的国有企业它改革导致很多人就是下岗失业啊，那个是什么？那个是就是说啊，计划经济向市场经济转型的时候出现的，就是一次裁员潮，就是失业潮。他们那尽管失业这词儿不太好听，他们管它叫下岗啊。那么其实不就是失业吗？对不对？还有一次呢，就是2008年爆发那全球金融危机，那个时候导致大量的实体经就是企业破产啊。还有一次2016年，就是在线离线线上到线下，就这个行业就大面积倒闭，出现了这个裁员潮。再有一个就是去年啊，就是因为疫情影响，中国这个餐饮、旅游、外贸这很多行业都出现了这个裁员失业啊。还有一次就是第五次，就是在今年，房地产、在线教育，还有跨境电商这三个失业大军，这三个行业如果失业的话，就是裁员失业的话，恐怕得有上几千万人，光现在教培机构就得上千万。大家可想而知，如果这些人如果一旦就几千万的人失业的话，肯定会影响中国这社会结构，而且呢，同时会造成很多的社会问题，啊。还有一个，也是跟这个中国这个政治环境，还有说在中国这种就是经商环境，就是息息相关的，就是也就是中国这民众这个社会舆论啊。你大家可以看到，现在就是中国一直啊，就是觉得哈厉害了，我的国啊，我们现在中国强大了啊，我们就是我们想抵制谁，我们就可以抵制谁。我觉得这种在中国的风气，就是这种思考，就是非常非常不好。它给中国就是经商环境，就是造成的负面影响非常大。大家可以看到，就是大连那个日本风情街啊，2019年就开始启动了，对吧？整个项目耗资60亿。建设了这个两年之后，那么就是因为有一些小粉红啊，觉得什么这个日本风情街啊建在大连伤害这个民族感情啊，打就是觉得这个是在什么心口上在伤口上撒盐啊，觉得这个是什么严重伤害民族感情啊，所以就把他骂停了。你这就完全是大连风情街被关停，完全就是说因为这个民族主义情绪泛滥，就是因为这个战狼粉红横行啊，见一个抵制一个。所以呢，现在就是说这已经1000多个商家投资60多亿建设两年啊，现在就是变成1000多家商家啊，日本商家4家啊，尼泊尔商家1家啊，就是30000人失业。这个是你说这个是谁损失大呢？当然是你中国人损失最大的，对吧？历次你每次抵制日本、抵制韩国、抵制美国、抵制这些就是外来所谓的这个洋货，对不对？受损失严重的是谁呢？还是你中国自己人。所以我个人就觉得，就是说中国
高层应当是考虑一下，就是中国这个问题，中国这经济问题。你比如说咱们就简单讲一下这个失业的问题，对不对？你现在为什么造成了就是这个房地产房地产行业暴雷，为什么造成就是这个教培机构这些人就是千万人的失业，为什么现在就是大批的就是这些啊外资企业啊就是你比如说像这个东芝在大连的那工厂开了30多年40多年了，对不对？现在撤离了啊。韩国三星在天津的电视厂撤离了，那撤离之后，然后这些外资企业撤离之后，肯定会也会造成就是造成一些一批人的失业，对不对？有的人就是你像那个大连，东芝在大连那个工厂，两代人靠着这个厂，对吧？就是成家立业啊，现在一撤离的话，马上又造成一代人的失业。你这个中国政府你不反思一下吗？到底发生了什么呢？啊？你们这些战狼小粉红们，对吧？你们是嘴上一时是痛快了，对吧？可是那些失业的人，他们心里怎么想？他们心里怎么感觉？你们自己心里不想一想，不反思一下吗？啊！等到你们小粉红，等到你们有失业那一天的时候，我看你们到底还嘴硬不嘴硬？好吧，这段先说到这儿吧。啊。